would have thought we're doing fine with no one better beside me. No, no, so baby, baby. 希望我的女儿才知嫁个好老公，希望她一生幸福快乐。一休是个好女婿，也希望她前途光明，好好的照顾彩芝，希望她照顾她一辈子，幸福美满。恭喜你们结婚，大孩子。恭喜你，就是真的找到一个好的对象，然后 Stanley 好好照顾他，不要让他哭，然后抱抱他，他难过的时候就抱抱他，你一定要好好牵着他，然后也希望你们两个永远幸福，爱你们，啾。彩芝呢，我们大概认识也10年或10年多了，那也是从高中的时候认识你到现在，从看着你天真无邪到现在要嫁为人妻，什么感觉的？就是感觉我也要嫁女儿出去了，那就是也蛮不舍的，祝你早生贵子，百年好合，什么？什么还要什么？我告诉你们之前的时候，我内心已经在数十秒，所以你们要开始想办法。所以就是在我在告诉你们的时候，我们已经开始数了。要准备百元的钞票九张，十元硬币九枚，一元硬币九枚，十、五、七。那你赌多少？快点！赶快输，赶快！到底惹谁了？好恶毒的！那要进行第三关。没，看不出来了。怎么了？根本就没有。第四代，对。老婆根本不会错。想要讨论老婆有没有错，就是一个大错。以热爱老婆为荣，以背叛老婆为耻，以服从老婆为荣，以违抗老婆为耻。谁想？以尊重老婆为荣，以轻视老婆为耻，以重视老婆为荣，以忽略老婆为耻，以爱护老婆为荣。以爱以伤害老婆为耻，老婆们回家吧。回去好了，回谈资。下一段路，这样。爸爸妈妈，就是之后你们也是要好好照顾自己的身体，然后就是也不用为我担心太多。如果有空的话，我们一定会回去看你们这样子。你们一定要好照顾身体，不要担心。好想小教狗。才对，教你吼，啊你照顾一世人。既然我好快了。
人都是佩修的妻子，一辈子两个人恩爱。希望伊以后幸福比我个四人啊，这个白头偕老了。当然是有些不舍啦，哦，啊，所以女婿也是希望说好好的工